看咱咧卖电器。来，我们来介绍这一台冰虎的冰箱，冰虎8公升，大概这个维大利这种饮料大概放10几瓶吧，没有几瓶，8公升非常的小。你看我的手多小，有没有？很小，对不对？超级小的啦。它是带压缩机。那我发现我这台有点小瑕疵，为什么呢？注意看，我现在插电插个大概5分钟，算10分钟好了，5到6、7、8、9、10，我刚插了一下了。那我要测试一下它正不正常那可能是因为压缩机还没有沉淀人还没沉淀，我就给它送电不管就这样。那它这台压缩机呢，现在放有点水平的情况之下，有个声音。那注意看这样完全没声。你注意看往这边好大声，有没有？刚才压缩机那个马达里面有去碰到东西一样可能有时候我们从对岸寄过来，海关或者是运送人员他们都用丢的，一定是都用丢的，用滚的。那里面压缩机的铜管可能我整个位移啦，我在猜啦，不管了，我觉得还可以啦。那这一台支援手机 APP 监控，也可以透过手机 APP 去做一个联动去控制。然后这一台最低的温度能到16度吧，是最低能到负20哦，看我扣零负20。我们在哪青菜就是说这台是带压缩机8公升冰虎的冰箱。那这一台它有外置外置就是把电池呢，它有应该说内置了，就是说它有做电池仓，它有专用的电池，但是我个人建议不要去买它也有一个这边有没有连接点？有没有？它有它的专用电池。那毕竟这种电池呢，通常都是采用1860在车子高温的环境之下不建议使用，因为呢车子里面会有高温的环境。那1860呢，它第一寿命短，1到2年就衰退了。第二，它高温环境的之下，它是一个不定时炸弹，什么时候高温它会爆燃，你不晓得。记得1860的电池尽量不要放在车上使用。所以呢，像这种东西，我不建议说买一个它专用的电池放在里面1860算普通了，普通危险级。如果是锂聚合物的电池的话，就更危险。那3元锂铁也是危险，会穿刺过充，会自燃，会烧起来那种电芯都不要用。除了磷酸锂铁以外的电芯以外，记得。那接下来呢，我刚刚说我把里面放了一个那个温度计，我快来看现在几度，负3.9度，负3.8度，有没有？这现在负值变3.1度，一打开，这真的能结冰，我确定我这已经结冰一样，叫冰，有没有？白白的冰块，有没有？有没有？插它10分钟，插10分钟了今天要结冰。那这边有一个制冰盒就是保冰袋啦，保冰盒如同保特瓶装水让它去制冰结冰了这有问题结冰之后呢，就是说我们插头下车拔下来没有插点烟插座了那它可以当做一个保冰的动作。那它的电压是吃 DC 12伏到50伏DC 直流电12到50伏都可以。那家里用的话，就是经过一个变压器经过变压器，这个变压器是变到14.1、14.6左右，给它去做进行做供电。那家用的话，就是100伏特到230伏特都支援它这边是显示14.2伏，就是说110变14.2或220变14.2，给它进行做一个供电的作用那它支援手机 APP 去做监控控制这一组是有蓝牙，有些没有蓝牙了。那我觉得我这一组有点小瑕疵就是说压缩机的声音有没有？安尼无声，安尼完全无声你看我变机屏就差了好不好可能被摔到里面那个压缩机已经位移压缩机里面有一个旋转，有一个马达在那边转，那可能某个角度它就不产生共振无声，安尼完全无声但是还 OK 啦。像我们今天要去露营如果说这个旅途很长，我们家里的冰猪肉、牛肉、鸡肉、鸭肉，不是怕退冰会烂掉、会臭掉途中可能还要去下去一些老街，然后怕我们结冻的东西怕坏掉，就可以买这种小冰箱3、4千块，算4000块好了，4000多块，自来类那从淘宝寄过来也要运费，那也要海关，也要税金多成本，还有一个风险就是寄丢或寄坏的风险都要承担在里面。所以呢，可以的话去找虾皮的人买买贵一点没关系，至少说你买到的商品是好的。那自己这种东西有没有保护那这可能没办法，因为毕竟它是对岸的我们再来看它几度，负5.9度有没有？负5.9度
好了，不测了。现在影片讲5分钟，都是在讲这个冰箱。刚才我在买电器，拎起，这是刚好巧合，刚好在摆在一起，然后顺便讲解一下。刚好这个冰箱刚刚带完，那就把它拆开看。拆开我没有等它，因为该拆开的来的时候，这个冰箱是相反的哦，压缩机是反的。那我没有等它冷媒沉淀之后就把它送电。不管了，反正我想说看它操控嘛呀，操控也派哦。有了，现在压缩机有比较安静了，比较安静。那如果放这样，完全没声音。压缩机呢？那个压缩机来对有莫达在胖啊，它那个产生震动的声音哈。那我觉得这台 CP 值不错啦，说真的还不错哦，很小很可爱，很多地方中央扶手呢，后座的那个后正副驾驶中间那个地方横的那个地方也放得下，都 OK 哦。小冰箱8公升不大，8公升而已啊。你看这个维大利汽水这样放，放无几罐啊，放差不多。1排、2排、3排，这2、3、4、5，差不多10几罐吧，10几罐维大利的，不小，不大，8公升而已，8公升而已，那我确定这个真的能结冰我确定这真的能结冰，先把是几度？是负5.8度负5.8、5.6、5.4，5.3，好了。这影片就先讲解到这了。我觉得这台冰箱不错小的空间不像那种40-50公升的冰箱，好大一台又占空间。那这个8公升的冰箱，看家庭吧。如果你是大家庭，可能8公升对这个大家庭来讲不够。那个人小家庭1-2个人，两夫妻2大1小这种，保一些冰一些猪肉蛋卷啊，不是蛋卷，那个蛋饺啊、鱼饺啊什么之类，我觉得不错我觉得不错。好，就先这样，不要再问我多少钱了。就先这样，我只是拉赛一下而已。